本尊现身活动，险些暴动。不谈选举布局，这回他要谈的是被称作蓝版吴怡农的国民党不分区立委吴怡丁。大家好，我是高雄的怡丁。蓝营眼中的高雄骑兵吴怡丁躲了好几天，终于现身。您为什么不参加这一次的补选？谁跟你说我不参加的？我想骑兵是突然出来的嘛，我好像是被点名很久了哈。吴怡丁被叫做蓝版吴怡农，因为跟吴怡农因为工作的关系，被称作高盛集团的金童玉女。哦，我跟他2个字一样嘛，不是吗？我不认识吴怡丁啊，但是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当然以后可以多跟他聊聊天。听起来他有一些蛮相似的背景。本尊吴怡农高风度称赞，偏偏吴怡丁要不要选都暧昧模糊，拿着承担高雄的手板，怎么承担？人选还没出炉。蓝营共同承担。高雄就只有一种声音。国民党台面说有10几个人征询当中，目前市议员李雅静还有黄少廷已经表态舍我其谁，就连辅选过黄俊英、杨秋兴的曾以利也有意愿，说 yes 态度很简单，问题出在敢不敢放手一搏。不要怕任何的挑战，要全面的迎战。我们不要先想输，我们不要怕输。国民党内心慌慌，在国民党罢韩操作失利，内部民调罢韩支持度大约在35%到38%，但组发会却解读一开始的罢韩会超过80万，下修到55波，最后2天竟然再下修到54.5万，最后罢韩实际冲到94万，显见评估失败。蓝营不想重蹈覆辙，人选持续观望，想得太多反而不利整合。3立新闻黄大丰、陈嘉文特别报道。